今天我们来聊聊一个正在台湾社会悄悄引爆的超级地雷——新青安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最近这1-2年，身边突然冒出好多月薪只有5万上下、年纪27、8岁的年轻人，一个个喜滋滋的宣布自己买房了。朋友圈晒着新家钥匙，朋友圈晒着装潢照片，朋友圈还要配一句“终于上车，感谢新青安”。可是你再仔细观察，到了2025年下半年，这群人不发文了，脸书安静了， IG 限动也变少了。再到2026年的今天，你点开 Dcard， 点开 PTT， 点开各大论坛，你会发现一个很诡异的现象，关于新青安的贴文全部都变成同一个格式。我快撑不下去了，怎么办？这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短短2年，从终于买到梦想的家，怎么就变成我快撑不下去了？答案藏在4个字里面：宽限期。今天这支影片，我要带大家深入解剖这个号称帮助年轻人成家，实际上却像一台精密设计的绞肉机一样，正在一口一口吞噬台湾一整代年轻人血汗钱的金融装置。我们会从政策设计的底层逻辑，一路拆解到数学计算，再到真实案例，再到历史比较，最后告诉你为什么今年2026年7月之后，这场大戏才真正要开场。先从故事说起。小陈虚构人物，但他身边同事一大堆。28岁，台北某科技业小主管，月薪5万，女朋友在行销公司月薪4万，两人合计家户所得9万。2023年8月，新青安刚上路，媒体铺天盖地报道，贷款额度提高到1000万，年限延长到40年，宽限期拉长到5年，政府补贴利率 1.5 码。小陈看了心动，女朋友也心动。长辈一句，不买房就等着一辈子被房东赶，压垮最后一根理智的稻草。于是他们看上桃园的一户新成屋，总价1100万，自备款200万，是双方家长赞助，贷款900万，选40年期，开5年宽限期。签约那天，小陈坐在代书事务所，手微微发抖。代书笑着说：“恭喜，你每个月只要缴13000多块。”小陈心里瞬间松了一大口气，13000，那跟他在台北租房的租金差不多啊。他甚至觉得自己赚到了，用租房的钱买下了一间属于自己的房子。那一刻，他觉得人生圆满。回家路上，他跟女朋友说：“我们真的赚到了，每个月13000，这比我在信义区租套房还便宜。”女朋友握着他的手，眼眶泛红。我们终于有家了。这就是陷阱的第一层，也是最甜蜜的第一层。什么是宽限期？简单来说，就是前5年，你只需要还利息，不用还本金。听起来很贴心，对不对？政府大发慈悲，让年轻人有缓冲时间。可是你知道宽限期真正的名字吗？在银行业内部，它有一个非常残忍的别称，叫做诱饵期。你可能会觉得我夸张，可是等你看完今天的计算，你会发现这4个字一点都不夸张。为什么叫诱饵？我们来做一道小学数学题。贷款900万，利率以补贴后的 1.775% 计算，宽限期内只缴利息，每个月要缴多少？答案是13312元。很轻松，对吧？一对月薪合计9万的小夫妻，缴这个钱还剩下快8万可以花，生活品质甚至比租房时还好，因为租房至少要2万5到3万。于是小陈夫妻这5年过得很滋润，出国旅游，买新车，生一个小孩，装潢房子，全部照常进行。他们甚至跟朋友炫耀，新青安真的是德政，每个月轻松过。朋友听了也心动，第2个月就去问代书，第3个月就签约，第4个月就拨款，连锁反应，1传10，10传100。但是宽限期总有结束的一天。我们快转到2028年8月，小陈的宽限期结束了。这1个月，他收到银行寄来的第一张本息摊还通知单。他打开信封的那一刻，整个人僵在玄关。数字上面写着每月应缴金额30146元。小陈眨了眨眼，以为自己看错。他揉了揉眼睛，再看一次，还是30146。他打电话到银行，行员用温柔到近乎讽刺的口气说：“是的，陈先生，您的宽限期已经结束，从这个月开始，您必须开始还本金，加上利息。
每月30146元，为期35年，30146元。小陈脑袋嗡的一声，他的月薪5万，扣掉劳健保、所得税，实领大概4万3。女朋友那边状况更糟，因为生小孩之后改做兼职，月收入只剩2万5，家户实领约6万8，每月光房贷就要吃掉30146，剩下3万7千多要养2个大人1个小孩，要付水电瓦斯管理费，要付小孩的学费、奶粉尿布，要付车贷，要付保险，要吃饭。他拿起计算机加加减减，发现每个月赤字至少1万5。他抬头看着客厅那台他当年洋洋得意搬进来的75寸电视，忽然觉得刺眼。这还是最乐观的估算，因为小陈选的是40年期，如果当初贪心选30年期呢？同样900万的贷款，宽限期结束后每月要缴43700元，5万薪水缴房贷，剩下6000多块怎么活？如果是20年期呢？每月要缴65600元。对，你没看错，本金宽限期结束的那一天，你每个月要缴的钱会从13000一夕之间跳到6万5，这不是房贷，这是绞刑。我知道你现在一定想问一个问题，既然还不起，卖掉不就好了吗？朋友，你太天真了。我们来看第二层陷阱，房地合一税。政府规定，持有房屋未满2年内出售，课征重税率 45%， 持有2年到5年内出售，课征 35%， 持有5年到10年，课征 20%。 换句话说，小陈如果在宽限期还没结束就想出场，他要被政府狠狠咬一口。而更残酷的是什么？是房价。根据2025年第4季的房市数据，双北房价从高点下跌约 5%， 桃园新竹下跌 6% 到 7%， 台中以南的3大都会区下跌 8% 到 9%。 小陈当初1100万买的桃园房，现在市场成交价大概1020万，他还欠银行900万，卖掉房子拿到1020万，扣掉房仲佣金约40万，扣掉房地合一税，扣掉代书费杂支，到手大概剩下940万左右。还完银行的900万贷款，他手上剩下40万，但是他当初付了200万自备款，装潢又花了150万，搬家买家具又花了50万。小陈两夫妻加上双方父母，总共投入了400万现金。结论是什么？卖掉房子，双方家庭实质损失360万，而且从此以后再也不能申请新青安，因为规定只能申请1次。小陈本来以为自己上了车，结果发现他上的是一台没有刹车的失速列车，跳车会摔断腿，不跳车就是被绞肉机慢慢绞。这就是所谓的负资产现象，你的房子价值已经低于你的贷款余额，卖掉不但拿不回1分钱，还要倒贴。这就是宽限期的真相，它不是优惠，它是延迟发作的毒药。它让你在前5年用极低的代价住进你其实负担不起的房子，让你对生活品质产生错误的期待，让你把本来该存下的钱花掉，让你在房子里投入装潢、家具、感情、时间、关系。等到5年后，你已经完全和这间房子绑定，孩子在这里读书，生活圈在这里建立，亲戚都知道你买房了，这时候炸弹才引爆，你跑不掉了，你只能硬吞。心理学上有个名词叫沉没成本谬误，当你投入越多，越舍不得放手，哪怕继续下去明显是错的。新青安的设计就是完美利用了这个人性弱点。现在我们来看真实的故事。2025年4月 Dcard 上出现一篇贴文爆红，一位女生用新青安买了中立过岭的房子，屋龄10年，40年房贷，5年宽限期。结果她发现通勤太远，每天来回2小时，加上工作不稳定，宽限期还没结束，她就撑不下去了。她在贴文里绝望地问，我该怎么办？底下留言非常精彩。有人说，我朋友在银行上班，他说现在光是新青安的房源释出就有好几百间，很多人开始缴不出来了。还有人说，这只是开始，抛售潮可能才刚酝酿。类似的故事在论坛上遍地开花。有人买在林口，抱怨湿冷通勤远；有人买在淡海新市镇，抱怨房价不涨反跌；有人买在高铁特区，抱怨生活机能差；有人买在巴德，
抱怨周边都是工厂，有人买在安坑，抱怨塞车塞到崩溃。这些故事有一个共通点，他们都是用新青安上车，他们都在宽限期内就开始后悔，他们都发现自己被困住了。而最讽刺的是，这些地方之所以房价相对便宜，能让他们上得了车，正是因为这些地方本身就有根本性的居住问题。新青安没有让他们买到更好的房子，新青安只是把他们推进更远、更偏、更难以脱手的地方。还有一个更悲惨的案例，是一位2024年7月接受采访的女网友，她用新青安买了第一间房，装潢才做好，住了不到1年，就因为通勤太累，想要换屋。但是银行规定第二间房最高只能贷50%，她根本凑不出头期款，结果就是她被困在一间她不想住的房子里，进不能进，退不能退，她的青春、她的积蓄、她的人生规划，全部卡死在这个根本不该买的决定上。住商不动产启言室执行总监徐嘉欣早在2024年就示警过，新青安的抛售潮不会等到第5年才出现，最可能的时间点是第3年。为什么是第3年？因为第3年银行违约金条款解除，加上宽限期即将到期，聪明的人会在这个时间点提前认赔杀出。换句话说，就在此刻，2026年正是第一批新青安受害者开始大量涌出的时间点。根据房仲业者内部的统计，2026年第一季市场上新青安物件的尾售量相较于去年同期暴增将近40%，而这还只是序幕。让我们来看看数字有多惊人。根据财政部统计，截至2026年1月，新青安累计拨贷金额高达1兆1863亿元，总共15万621户，平均每户拨贷777万元。这是什么概念？这是一场国家级的金融实验，15万户家庭，超过50万人的人生被绑在这个政策上，而这一点18兆的债务才刚开始进入真正还款的阶段。这个金额是什么概念？它相当于台湾中央政府一整年税收的1/3，它相当于台积电2年的净利，它相当于全台湾所有上市贵公司某一季获利的总和。这么庞大的一笔钱，不是政府的钱，是15万户家庭未来40年要用血汗偿还的钱。更可怕的是什么？是房市的结构性供给过剩。2023年到2025年，台湾新屋开工约38万户，以开工后3年完工估算，2026年到2028年将出现32万到36万户的新屋完工潮。与此同时，预售屋市场从2024年下半年开始交易量急动，2025年全年预售屋交易量连续7个月低于4000件，建商的余屋正在急速累积，初步估计未来3年将有8万到10万户建商待售余屋。你把这几个数字摆在一起看，就会看到一个恐怖的画面。一边是15万户新青安族即将在2026年7月补贴结束后开始感受到利率上升的压力，一边是10万户建商余屋急着降价求售，一边是宽限期陆续到期的家户现金流被抽干，一边是房价已经从高点跌了 5% 到 9%， 这4个压力交错叠加会产生什么结果？答案很简单，雪崩，而且是那种一旦开始就停不下来的连锁雪崩。政府当然看到了这个问题，所以2026年政府推出新青安 2.0， 但是你仔细看 2.0 的条件，你会冒冷汗。第一，利率补贴从 1.5 码缩水，补贴总额下降。第二，审核条件更严，可能增加收入门槛，强化自助审查。第三，虽然贷款年限维持40年，宽限期维持5年，额度维持1000万，但整体利率预计从原本的 1.775% 上升到 2.2% 到 2.3%。 你猜这代表什么？代表旧的新青安族，也就是2023年到2026年7月之前签约的这15万户，在补贴结束之后，利率会从 1.775% 跳到市场利率，可能来到 2.5% 甚至 3%， 再加上宽限期结束，本金摊还2个因素一起发作，每个月的还款金额可能从13000暴冲到35000，甚至4万以上。这就是所谓的断头时刻。对于月薪只有5万的年轻人，这不是缓慢的财务压力，这是一拳打在心脏上的毁灭性冲击。我们再往深处挖一层，为什么政府要设计这样一个看似美意实则陷阱的政策？这里有2种解读。
第一种解读是善意版本，政府希望帮助年轻人购屋，只是没有预料到市场反应如此激烈，资金涌入推升房价，反而伤害了原本要帮助的族群。第二种解读比较残酷，这是一场精心设计的财政工程，透过公股银行放贷，让民间资金进入房地产，推升房价，政府从房地合一税、土增税、契税、印花税中大量获利，而承担风险的是那些月薪5万被哄上车的年轻人。让我们做个国际比较，日本在1990年代房市泡沫破灭前，也曾推出过类似的超低利率长期房贷政策，鼓励年轻人进场。结果呢，泡沫破灭后，整整一代人背负着买在高点的房贷，被称为失落的一代。许多家庭花了30年时间还贷款，结果房子的市值却一路贬值到贷款余额的一半。这就是所谓的双输，你付了钱，你失去了钱，你还要继续付钱。韩国也是类似的剧本，2020年前后的房市狂热，加上政府推出的青年购屋贷款，让首尔房价在2年内飙升超过5成。然后2022年开始崩盘，如今韩国年轻人背负的房贷压力已经成为韩国生育率跌破 0.7 的主因之一。台湾会不会走上同样的路？不管你相信哪一种解读，结果都一样。2026年7月补贴落日之后，这15万户家庭将独自面对本金摊，还加上利率上升的双重夹杀。而接下来的剧本已经有人写好了，我们来预演一下。2026年下半年，第一批签约于2023年8月的新青安户，他们的3年违约金缓冲期刚过，同时政府补贴也已结束，他们会开始评估要不要在宽限期结束前脱手。部分人会在这个时间点抛售，市场上新青安房源开始累积。2027年抛售潮持续扩大，房价开始出现明显跌幅。2028年8月，第一批宽限期正式到期，无法负担本息摊还的家户被迫违约，银行开始执行法拍。2029年，法拍屋大量涌入市场，房价进一步崩跌，连累整体房市。2030年，台湾可能正式进入日本式的失落世代，这不是危言耸听，这是根据现有政策设计、人口结构、新屋完工量、利率走势推演出来的合理情境。当然，政府可能在过程中介入，例如再度延长补贴、降息、推出救市方案，但是救得了吗？ 1.18 兆的债务规模，加上后续新青安 2.0 继续增加的放贷量，这个雪球已经大到政府接不住。而且如果政府动用纳税人的钱去救新青安族，等于是用没买房的人的钱去补贴买房的人，这在政治上是极其危险的操作。我知道看到这里你可能会觉得心情很沉重，如果你是已经上车的新青安族，我有3个实际的建议。第一，立刻停止一切非必要消费，把宽限期剩下的时间当成存钱冲刺期。绝大多数新青安族犯的最大错误，就是把宽限期当成甜蜜期，花掉本来该存的钱。你真正要做的是，把宽限期只付利息，省下的钱全部存起来。等宽限期结束时，这笔钱可以用来部分提前偿还本金，降低未来月付金。第二，认真评估自己的偿债能力，不要等到宽限期结束才发现缴不出来。如果你试算过，发现即使判命也撑不过本息摊还，那就要考虑在第3年左右，趁着违约金条款解除，房市尚未崩盘之前，提前认赔出场。360万的损失看起来很可怕，但是被法拍、信用破产、一辈子还不完的未来更可怕。记住一个原则，早亏早脱身，晚亏变绝境。第三，如果你还没上车，听我一句劝，2026年的新青安 2.0 不是救世主，它是收尸人。在整体供给过剩、人口减少、利率可能持续走高的环境下，未来5年的房市不会像过去5年那样的缓涨，你买进去很可能就是接了一把最后的棒子。与其勉强上车被绑40年，不如先把头期款拿去做稳定的投资，等到房市泡沫真正出清之后再进场。时间站在你这边，不要被长辈的不买房就输了情绪勒索推下悬崖。最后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，新青安这个政策号称是帮助年轻人，结果却变成榨干年轻人一辈子血汗钱的工具。政府得到税收，建商得到利润，
银行得到利息，中介得到佣金，而年轻人呢？年轻人得到一间现在正在贬值，未来要还40年贷款，每个月吃掉他70%薪水的钢筋混凝土盒子，这到底是德政，还是一场精心包装的金融收割？更深一层的问题是，当一代人被房贷绑住的时候，他们就不敢生小孩，不敢创业，不敢换工作，不敢追梦，不敢做任何有风险的事情，他们只能死守着那份刚好够缴房贷的工作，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直到40年后终于还完贷款，才发现自己已经68岁，人生最精华的岁月全部花在还给银行。这不只是个人的悲剧，这是整个国家的悲剧。当年轻人失去冒险的勇气，整个国家的创新力、生育率、社会活力都会一起下沉。日本失落30年是怎么来的？就是这样来的。历史会给出答案，但是答案揭晓的时候，那15万户50多万人的人生已经被彻底改写。如果你身边有朋友正在考虑申请新青安，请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他看。如果你自己已经是新青安族，请认真思考你的下一步。宽限期不是恩典，宽限期是倒数计时，倒数的那一天可能比你想象中来得更快。也请记住一件事，房子只是住的地方，不是人生的全部。一个家的温度从来不是来自权状上的名字，而是来自这个家里面的人还有没有力气继续爱，继续笑，继续做梦。